天气暖和了，把厚的被子给收了，来换一个薄一点的被子，换一个抗菌的那个云朵被，然后把四件套顺便也换掉。感觉这个四件套的颜色好漂亮啊！嗯，是的。小清新的感觉。你怎么会这么快呀？一起。手大一些，真的。可以了。你怕把我热死了，我感觉好热呀！姥姥给我们表演套被子，看一下姥姥会不会套啊？比我套的好，我感觉。套好啦？对，可以了。都不需要我帮忙，你看，给你点个赞啊！可以吧？可以，挺好的。这个我拿出去了啊。嗯，对，我要放洗衣机去洗。辛苦喽。没事。看一下姥姥套的被套，套的挺好的。这两个小家伙在吃芒果，好不好吃？在看电视呀？嗯。看多久了？才刚刚看了一下妈妈进去那被子的时候，我们才看的。嗯，好的，别看太久了啊。妈妈，我们看10分钟就不看了，好不好？可以呀。想想。谢谢。谢谢宝贝啊。你在洗了呀？对，被子已经放进去了。妈妈，哎，手机。你的手机呀？你那个玩具手机吗？在那里呀。自己找一下啊。不看了啊，妈妈关掉了好不好？嗯。刚好你们刚刚那一集看完了，对不对？嗯，看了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对。我要吃。我要饭。我要酸奶配芒果。酸奶配芒果呀？哦，这个可以耶。对哦，变成那个酸奶芒果捞了，对不对？嗯。行。妈妈，这个有一点点冰也没关系，可以炒热了。啊，好。妈妈，我来着。嗯，好的。怎么样？这种搭配？好吃。这个勺子小心。嗯。这样子吃。汉堡。酸奶干好吃吗？小花猫。小花猫。喵喵喵。哎，果宝给你放一些。好的。我要。汉堡。哎，你吃剩了妈妈再吃啊。这个果宝口子太小了。给弟弟喂一点点。你这个小花猫。去擦一下脸。弟弟，你能不能别再吃盖子了？谢谢啊。今天早上说想吃烤鸭，然后老婆给我点了一个烤鸭。老婆，哎，烤鸭到来了。这么快？对呀。哎呦，直接暴力撕开了。我这个可能是北嘛，可以的啊。好的。你是点了一整只烤鸭吗？对。螺蛳粉快好了呀。对，我要把放进去煮就可以了。不要放辣椒油哦。我知道的。这是换了一遍水了，是不是？对。咕噜咕噜的好香啊！这里蒸了个啥呀，姥姥？鸡蛋羹。哦，给孩子蒸了一个虾仁鸡蛋羹啊。对。这个可以了吧？可以的。我先端出去了啊。螺蛳粉也好了。好香啊！放点辣椒油下去会更香。不用放。可惜我还不能吃辣椒。小冉，小冉，洗手吃饭啦。好的。去吧，嗯。看吧，就不看吧。妈妈，我要吃烤鸭。好，一会儿妈妈给你们卷烤鸭，好不好？好。先夹一个。妈妈给我们卷烤鸭喽。好久没吃了是吧？对呀。
戴个手套啊。你洗手了没有？刚刚？洗了。他在干嘛呀？他也戴了手套。你在吃烤鸭吗？谁呀？把你逻辑再给。不是只要有。真的啊。想给谁呀？给你呀。这个谁想吃的，是不是？吃饭。你要不要？你再吃单独的烤鸭吗？给你也卷一个，要不要？妈妈，这是山楂。对。我就拿打手套。哦，你拿。就吃完了。做完了。吃完了。你吃完了吗？对，这个。对，吃这个妈妈给你卷的这个。哦。哦。我这个是什么？你这头发哪个是什么呀？里面吗？黄瓜呀？哦。哦。烤鸭好不好吃？好吃。那2分钟帮你打开啊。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你慢一点。来，宝贝。给你卷一个。谢谢妈妈。客气。你要不要？给你卷一个。好。妈妈，我也想喝。等一会儿啊。给你喝几口啊。好。慢一点啊。我是想着笨鸡。给你整那个辣的啊。好，可以。我的。再一个。哦。这个好吃啊。好吃。想着笨鸡。对，我不配吃。好不灵。